44岁张惠妹在金曲奖爆肥遭酸胖到咬人，搀扶一个月后她怒 PO 近照竟受到犯规。今年44岁的天后张惠妹除了拥有超群的演唱功力，另外最让粉丝津津乐道的就是她的身材变化。而去年瘦身有成削出 V 脸铅笔腿的她，上个月再度现身28届金曲奖表演时，却又再次让粉丝大为震惊。因为近年来饱受身材困扰的张惠妹，去年积极瘦身，终于摆脱昔日的丰腴模样。当时5个月就成功削出气质 V 脸铅笔腿，让粉丝直呼辣妹又瘦了窝，这腿太让人喷鼻血了。但没想到上个月再度现身金曲奖时，原本瘦身有成的张惠妹似乎又再次走中。看她上个月表演时身穿一袭连身黑裙，似乎是有刻意在遮什么。而当天在台上卖力演唱的阿妹张梅莲，与去年的 V 脸相比，似乎也比较丰腴一点点。看来女神的瘦身之路似乎真的还非常漫长哦。减肥这件事情真的是大家一辈子的挑战啊，希望大家都能持之以恒，早日瘦身有成哦。快把她的身材变化分享给更多人知道吧。参考来源